说马伊琍嫁给文章之前还曾经结过婚呢，这听过吗？听过。说起马伊琍，想必大家都非常熟悉吧，出道至今也出演了许多优秀的影视作品，塑造了许多经典人物形象，是娱乐圈中颜值演技并存的女明星，深受大家的喜欢，也是许多人心目当中的女神。无论是对于她饰演过的哪一些角色，还是对于现实生活当中的她，甚至也都有了一份敬仰之情，觉得她对于生活是非常的乐观的，而且特别坚定，对于发生在自己身上的一些事情也能够很好的去处理，从来都不会打倒她，更不会轻易的去放弃，只要是自己觉得比较值得的事情就会一直走下去，对于她来说是一份信念，也更是对于自己的一份尊重。我觉得很少有人把目光着力于离婚之后的人生。我现在观察我周围的很多女性和男性，他们脸上写了很多孩子读名校，我接下来要怎样怎样，就是没有那个柔软的东西。我们在任何年龄都有权利追求爱情，谈自己的欲望，谈性。今日随着旗袍美探的热播，马伊琍成为了最受瞩目的女星。你是谁？你是谁啊？中央巡捕房探长罗秋恒。在下苏文丽，刚从巴黎回来，才下十六铺码头，不过是嘀嘀叨叨想黑你。在这部剧当中，年过四十的马伊琍演绎了一个女人的万种风情。马伊琍在戏中的旗袍造型非常惊艳，虽然已经42岁了，但面对旗袍的考验，她依然能够轻松驾驭，举手投足之间都透露着女性的优雅和高贵，仿佛带着观众又回到了民国，回到了那个以旗袍为美的年代。想当年，文章马伊琍也是娱乐圈典型的恩爱夫妻，相隔8岁的姐弟恋，不知道感动了多少人。然而这一切呢，却都在文章承认出轨的那一刻变成了泡沫。如今马伊琍虽然离了婚，但还是人人非常喜欢的她像极了现实版的罗子君，不仅人美气质好，而且待人处事也都是温婉可人的。其实两个人恋爱的时候也是非常甜蜜的。我说爸爸，我跟你说个事情啊。他说，我没有想到我爸是这么说。他说，哎呦，不要讲了，阿拉才晓得嘞。我说啊，我说你们知道什么？哦哟，那邻居在爸爸妈妈看过那照片嘞。我说，什么照片？哎呀，他说网上不都有了吗？有一次在北京拍戏的文章，因为太想念马伊琍，就订了最早的一班飞机去探班。这个经历很坎坷，下飞机后他又拼车到达乌镇的时候已经下午4点钟了，两个人匆匆见一面，文章又连忙返回北京。虽然见面的时间非常短，但文章却说哪怕1个小时也很知足，可见那会儿两个人的感情真的非常深厚，难怪马伊琍会不顾一切的跟他走到一起。可是最后因为文章的出轨，两个人最后还是分开了。许多网友都说文章配不上马伊琍。前不久马伊琍疑似新恋情曝光，网传其与一神秘男子吃饭的时候有很多亲密的行为，比如两个人身体靠得很近，男子在帮马伊琍整理衣服的时候，马伊琍顺势将男子的手贴在自己的脸上等等。像这些动作一般都只有热恋期的男女才会有的，所以当这件事情传播开以后呢，瞬间就引起了广泛关注，很多网友纷纷祝福马伊琍早日找到另一半，过上幸福的婚姻生活。之前马伊琍在做客郭德纲主持了一档节目时，当时郭德纲直接问马伊琪，你是二婚嫁给文章的吗？当时的马伊琪呢非常淡定，她坦然地否认了。还有一离谱的，据传说有人说过，说马伊琪嫁给文章之前还曾经结过婚呢。这听过吗？听过，特别可笑。然后我就吃饭的时候告我爸，我爸说好好快把那儿子领回来。老头想开了。表示自己唯一能做的就是不去理会外界的声音，还说朋友们都非常担心他以后嫁不出去。然后我周围的好朋友有好多来跟，就是给我打电话说，哎呦，他说真烦，他说天天来跟我们求证，说马伊琍到底以前有没有结过婚。他说，然后我说你怎么说？说烦死了，能不能消停点啊？我还不知道马伊琍是什么人。我们都愁怕嫁不出去呢，以前还说才结过婚，好容易卖个小文。马伊琍的情商真的非常高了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，点关注不迷路，我们下期再见。